也不匆匆。安稳刷，兄弟们。不知道能不能收到中路的和大之灵啊？刷哪边？没拉到，算了。这是我们的人间，这里没有谁来此放肆。他跟神魔是什么关系啊？啊，兄弟们。有干扰吗？但是干扰，但棉过来包了，中路线吃了。打起来吧，估计那个药应该是去拿蓝了，我们这个暴君就直接收了算了。好，都死了，感觉小乔要去了，我要不要还是补一手吧？是吧？我以为小乔会过来的。这样的话掉了两波兵线，我其实应该都吃了的，这波已经不需要我了，但我怕呀。你像这种分高一点的，这个分高一点这个西施他就很会玩，他挂着边路是吧，中路线都让打野吃，就这个玩法好吧。就西施他不需要太多经济，他控控人就行了。应该沉默了啊，我这个惩戒交早了呀，这还好，他丢的是别的技能。哎，可以啊，这个药有细节的呀，我那个惩戒不应该交的，我就直接给那个药，我就不会死啊这一波啊。走到塔里面强行用大招跟着我跑有点东西。哇，执意要打，这么牛。不是吧，我感觉我一个大招打他，怎么这哥们一个大招捅下去就掉这么点血，这个心消有点恶心啊。上路应该是崩了。那他应该现在药应该在拿蓝，好吧，他在拿蓝。这波我看一下是不是拿完，我也拿完蓝，然后去他们家红。还是会玩的这个药。
就是你一技能减完速后啊，快速双击大招是必中的，只要这个人没有闪现没有位移，能懂我意思吗？就别人喜欢在你脸上晃啊晃的，你一技能 A 他或者惩戒减速，然后双击大招必中，好吧？你自己不知道的可以去试一试，你看我这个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只要惩戒或者是减速到了，那肯定就是必中。一啊，这就算了，他还有个大，那后面人有点多，留不住啊。把他打飞了，哇，这一波，哎，这伤害是怎么都这么高啊？我把他捅起来两下，全没了人。什么是裂开？完了呀，出问题了，兄弟们！谢谢神奇下注，谢谢谢谢。这一把做冰痕之握吧，哎呦吐，拉到了吧，那这一波不好打，能把他点死啊，大哥，我绕一个绕一个，等下个一技能，看上路能带掉，又死了，完了，他抓我把我打，不会还在追我吧，大哥？哎，怎么又死了呀？好加速，嗯，那人倒了居然没留下来吗？6500，我跟对面要一样的经济，但我一套打不死他呀，他那个英雄好烦啊，只是有点经济就可以很灿烂。多少日夜淬炼，只为今日。啊？这啥？哥在闹，我的好兄弟。
赶紧把暴君打了，那我这一波属于就起飞了呀。还行啊，这个特效。我觉得，出个魔女会好一点吧，对吧？这把他们两个法师搞个魔女，就不出血手了。如果没有是个别的英雄，我就出血手了。他真的是会大意，因为你而感动。这真是命大呀！哎，还是炸死了呀！先点塔吧。结束了，还行啊，开局首胜啊，兄弟们，这英雄赵云这个英雄就是很稳定，也不说特别有特色，但他就是哪个版本永远不弱，好吧？谢谢先发制人，感谢七七啊，谢谢曹氏弟，谢谢你。啊，谢影子，谢 ZZZY， 谢谢你的告白灯牌五连击啊，谢谢，谢影子说，感谢感谢，动作领一下，哎，比我平常是要打的差那么一点点的，好吧，差了个 0.1， 然后也只打有效输出，也挺尴尬的，动作领一下，在哪里领呢？怎么领啊？哇，这么帅！银枪诀呢？哦，这是那个才能用的，把枪拆了，然后合成一个，牛牛牛！希望大家多多关注，多多转发，拜拜。